什么吧？对呀、因为太热。会吗？会啊，夏天还没开始热嘞，还没真的开始热。等你热的时候，你就知。更热。有还好。湿对不对？夏天容易下雨，没雨季，都会容易淹水吧？会下雨。下雨会淹水。我们没有。可是很常下雨，对不对？对的。只要夏天几乎都在下雨，好天气没几天。对。差不多吧。差不多。可是湿啊，就是那个湿气比较重。对。对不对？都因为常下雨嘛。对。东西很容易发霉坏掉这样子。对啊，一样模模拟啊。我们这边冬天应该算冷。那个蛋糕可爱。对啊，可爱啊，他就喜欢这个肥肥猪。对啊，对啊，差。有建议吗？差。也无凉的，也大呀，再来，那打咩了喂？你就不要当嘛，ulang tahun. 这是都要不？大啊，无啦，大把钱。也有行业无少，你看你我上面有他打的那种。也让大的失望。应该可以吧？哦。开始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.